美国国会参议院近期表示，将在本周对2019财年国防授权法案 NDAA 进行表决。法案包括恢复对中兴通讯制裁的补充条款。就在川普政府6月7号宣布和中兴通讯达成和解协议的同一天，美国参议院来自两党的四名重量级参议员联合发起一项对 NDAA 的修正案，要求美国政府恢复之前对中兴通讯做出的处罚，同时要求禁止美国所有政府机构购买或是租任中兴、华为以及其子公司通讯产品和服务，还禁止美国政府对这两家公司提供补助以及贷款。几位参议员对此纷纷发表声明，点名美国总统川普不顾国家安全威胁做出错误的决定。美国商务部长罗斯试图说服参议员不要将这项修正案纳入 NDAA。 罗斯表示，即使美国商务部收回禁令，中兴也将面临包括支付10亿美元罚款、更换高层、拿出4亿美元交付第三方托管等多项前所未有的严厉惩罚。如果中兴通讯再次违反协议，美国商务部将再次对其下达销售禁令。尽管美国商务部寄出严苛条款，许多国会参议员仍然对中兴复活感到担忧。他们认为美国监管团队不足以完成使命，而中兴将对美国高科技领域造成威胁。但支持中兴通讯解禁的一些议员认为，与中兴达成和解协议是让中国帮忙解决朝鲜问题的部分关键。参议员共和党领袖麦康奈尔表示， NDAA 表决预计将获得通过，但有关中兴的增补条款还是需要获得众议院通过。众议院之前已经通过了众院版本的2019财年 NDAA， 这个版本上并没有关于中兴通讯的部分，两院统一后的法案才能交由总统川普签字决定是否生效。新闻时事报记者段友如整理报道。